为你品酒，说走就走。我是 Ken， 我是 Regina， 大家好，欢迎回来本期的节目。今天呢，我们介绍一个也是来自 Speyside 一瓶 Single Cask Whisky， 而且这瓶的话呢，其实它是饱经了一些历史的变迁啊。据说这瓶是在这个新 Distiller Master Distiller 之前所装瓶酿造的啊。它叫什么呢 ？Berriac 本利亚克，本利亚克 Single Malt， 班瑞克，班瑞克啊 ，Berriac Single Malt Scotch Whisky。而且它是 single cask， 就是单桶装瓶。它不但来自一个酒庄，它是来自一个木桶。是的。这瓶酒争议在什么地方呢？它其实是在1995年装瓶的，所以它上面是有写明啊 ，date of distilling 是在6月5号 1995， 然后呢装瓶哦 ，actually sorry， 它那个桶装桶是1995年。装瓶是在2019年。那为什么说这瓶酒相对有一些受争议呢？是因为它正好处于两代 Berriac 的 Master Distiller 的产物。然后这两个 Master Distiller 还都非常了不起 Berriac 酒庄的。大家都知道 Berriac 酒庄下面有 Glendronach， 有很多其他的品牌啊。那它是也是苏格兰相对比较大的，就是做这种 Single Malt Whisky 或者 Malt Whisky 的一个非常大的酒厂。然后这两个传奇人物呢，一个是 Billy Walker， 现在呢 Billy Walker 是 Glenlucky 的这个 Master Distiller， 他自己去创造的品牌啊，他以雪利桶著称啊。然后呢，第二，现在的他们的这个Master Distiller 呢是叫 Rachel Barry 我们之前也有介绍过啊。然后其实可以看出他的包装的风格都不是很一样，他这个 Rachel Barry 所包装的那些酒的瓶呢，它相对比较矮，比较粗，比较肥，比较胖胖，比较圆圆的胖胖。等一下，正好把这个拿出来。这个我们家的长酒也非常多啊，那既然就讲一下了啊。既然说到这点，这 Smoky Tan 呢，它 Original Tan 是 Berriac 最核心款啊 ，Smoky Tan 也是他们的 Core Range 之一，所以可以看出啊，之前的和之后的这个包装都是不一样的，而且之后的话，包括它的 logo 啊，它的一些设计啊，也是跟旧款呢，这个是旧款，这个是新款，旧款呢有所区别啊。然后呢，我想说的一点就是 Berriac 这瓶 Single Malt Scotch Whisky， 而且它来自于这个木桶的名字是 Oloroso Butt， 就是500升的这个雪利桶。是的。这个呢是来自于装桶时候是来自于 Billy Walker， 装桶时期是 Billy Walker 还在 Berriac 的时候，所以非常期待啊。然后现在的这个新的 Rachel Barry 也是很厉害啊，他们两个都是什么 Whisky Hall of Fame 啊，这个名人堂当中的人物，对，这苏格兰威士忌中的重磅大佬级的人物，佼佼者，名人堂嘛。喜欢这个节目的朋友的呢，请给我们点赞 ，smash the like button 来支持我们，谢谢大家。好，我会期待这个出自于 Billy Walker 的这个木桶的酒呢，会偏雪莉味更多一些。对，像我们之前喝的比较新的款式的那个 Glendronach， 这几年呢，就大家都公认的是比较淡一点，淡很多，对，就比较 gentle， 比较 lady 一点。对，然后但是更能抓住饮酒人的味蕾的，都是 Billy Walker 的一贯的那个 style， 就是重雪莉。对，但那个 Rachel Barry 的话呢，他强调的是 balance， 他强调的是呢，把这个威士忌给淡下来，平衡下来，而且他也是非常厉害，是爱丁堡大学的这个 doctor 博士生的然后专门研究这个化学的这么一个这个博士生，然后呢，他也就是非常细节的剖析，用这种他的专业知识呢去把酒变得更适合大家的味蕾所以非常厉害的一个 distiller。但今天我们主要不是看它，我们还是看这个旧款啊。这瓶酒其实在网站上还没有在那个 Berriac 的网站上是没有的，而且它是属于这个珍藏款。那我们让Regina来读一下这个后面的历史吧。好。
Benriach Distillery has long been the home of bold and creative approach to whiskey distilling and cask maturation. Following in the footsteps of distillery found John Duff, 欸好熟啊, John Duff. John Duff 是 Benriach 的 founder. Oh, okay. Who built the distillery in 1898, 所以还好就是还行哦，不是太老。对 ，1898. Our dedicated team of whiskey makers continues to lead the way in exploring the flavor possibilities of space-size single malt,、creating rich, multi-layered whiskey experiences for drinkers to explore and savor. Okay, for each Benriach cask bottling, our master blenders specially select a single cask which shows exceptional taste and character, individual yet smooth.Rounded and full of personality. Each cask bottling is an exclusive limited release,、bottled from a single cask, showcasing a distinctive facet of Benriach. Each bottle is individually hand numbered, non-chilled filtered,、and of natural color.、Thanks to the individuality of each cask,A cask bottling cannot be recreated.、It is a unique expression of our space-size single malt. 是，所以它里面提到了一些、就是他们这个 Benriach 这个品牌的 founder 就是有想去强调的。所以之前有看过一个视频，是这个他们网站上面的 Master Distiller Rachel 的一段话、他也是想尽量还原最初 Benriach 的味道、所以好，那我们就看一下到底这个酒味道会怎么样。首先打开它的包装啊，哇、natural color， 这个 natural color 非常 natural。好，首先先加两分在我这边。我觉得它的包装还是蛮有意思的啊，这里有一个 tasting notes。OK， 那等一下我们就来介绍答案。好，对，首先它的 cask number， 刚刚 Rachel 刚刚。他后面的介绍有说，每一瓶是出自于一个 one unique single cask， 然后这一瓶的 cask number 是7385，一共，所以他也有在用标签去就是登记他的 cask， 就每个 cask 他的酒都是独一无二的。对，然后呢，他这个 cask 一共出瓶了662瓶酒，我们刚刚有算一下，就那个。Sherry Butt 就是500升嘛，大概，然后以700毫升每一瓶来说，其实差不多，真的是600多瓶，650到700之间不等，所以他们童叟无欺啊。对，所以基本上他 majority of the cask 应该都装瓶了吧，然后剩下的边角料可能就自己试一试啊，然后或者混一混啊，这样。对，这个是第202瓶。然后它一共装瓶了662，所以这个大的这个桶呢，可以装662瓶这么750毫升的酒。是的，然后它是2019年装瓶的，所以它陈酿的是23年，加上酒精度是 51.7%。没错。OK， 好，那开瓶尝酒。这雪梨味非常浓。感觉有些 smoky 啊。我觉得这个一闻，我们开瓶之前，我们的心理疑问是 Billy Walker 派还是 Rachel Berry 派？一闻，我觉得我就有答案了。是的。先卖个关子，先不说。我在闻的时候呢，其实闻到很多的这种果园的 fruits 的味道，非常有一些酸柠檬啊、苹果啊和梨的香味啊。对。有一点点酸酸的，有一点火腿味，就在酸的基础上，酸甜，然后就有一。骨的火腿味，刚刚有弄到我手上的时候，我就感觉到非常的那种烟熏火腿，有一点烟熏啊，还有点 smoky。smoky。好 ，cheers。Oh wow。Very nice。浑厚。哇。不错。我。可以 articulate 出它跟那个 Glenfarclas 有什么不一样吗？因为最近好像，因为自从我们拍了那个 Family Cask 以后，时不时就在喝两口那个 Family Cask， 然后是有挺大的差别的这两派。我觉得他用了那个 Oloroso Cask， 我怎么感觉他有那么一点点像用过 Bourbon Cask 和用这个
Pedro Ximénez。我觉得像 Pedro Ximénez。不 Pedro。因为 Bourbon 的话会有很多 Vanilla 跟就是我觉得有、哦、Honey 啊那个有 Vanilla， 有一些 Vanilla， 然后有那么一些些 Spicy、嗯。对，我觉得这些好像是那个 Bourbon Cask。是吗？但 Oloroso Cask 我会 expect 它更浑厚一些，不过它我觉得很浑厚哎、欸。是吧、哦、我觉得它很浑厚哎、欸。就我刚刚想说它跟 Glenfarclas 不一样， Glenfarclas 是那种 thin layers 薄薄的，但是这个就是哇，从上到下你整个鼻腔和喉腔都是被充斥成这个很浓郁的 Oloroso、那个 Sherry Cask 的味道，这是我觉得一个不一样的地方。我倒觉得它这个可能不完全是这个 Rachel Barry 的风格，到可能我在想那个 Billy Walker 已经把他的一部分他的这个轮角给带进来，然后可能 Rachel 把他又平化了一下、嗯、又把他给更平衡了一些、嗯、可能本身 Billy Walker 想要去表达的更绚丽，可能更那样子，然后这已经被平衡了一下。对，我觉得这一瓶给我的感觉是绝对偏 Billy Walker 风格的，但它甚至第一口给我的感觉像在喝 Glenallachie， 但不同的地方，对，但不同的地方是 Glenallachie 偏甜，就像我之前说的枣泥跟 raisin、嗯、葡萄糖就是从始到终让你觉得 too much、嗯、但这个的话呢还会干，还是稍微会干淡一点，没有这么的甜的那个 profile、哎、对对，是的，但是那个厚度、啊、但是你也能够尝到比如说像焦糖和葡萄干这些元素在里面、嗯、不过没有就像你说的那个甜味，对，甜味非常少，但它比那个 Rachel Berry 我们不是近期开了甚至有一些苦涩，有会有一点 dry、嗯、会有一点苦涩，对，但比起 Rachel Berry 装瓶的 Glendronach 就是你不是 有几次喝的觉得像掺了水的那一种、啊、嗯，这个还不是太 Rachel Berry 的风格、嗯、我觉得，但因为也是它是 single cask， 嗯，酒精度也高一点，酒精度也高一些，再可能 single cask 本身它的 character 就比较明显，嗯，不像它的那种 core range 里面，就是它的这个 core range 嘛，核心款里面的，嗯，像什么十年原装就 original ten， 嗯，然后还有 smoky 那个 ten，、嗯、然后就这款，对吧？嗯。就这几款的话都偏淡，但是对被平衡的还不错。对、嗯，好，那我们看一下 tasting note 啊，然后这个95年的 cask， 95年的木桶啊、嗯，它的编号是7385呢。嗯、首先颜色是 antique gold， 啊、就是这种古董黄金色。嗯哼，会觉得可能会偏琥珀啊，确实是非常绚丽啊。对。Nose, intense smoked vanilla with orange and ground ginger. Pear and smoked apple would emerge with nutmeg and cherry tree bark. Ooh, okay. Nutmeg 是啥来着？也是 raisin 吗？豆蔻。肉蔻是有点像那个 cinnamon， 但是味道不一样。啊，对。它是那种做菜用的，放烧红烧肉会放一点的那种。是。Nutmeg。我觉得 pear smoked apple。Apple wood 带一些 raisin， 对，我觉得哎，你听到 apple wood 时候，可以 explain 为什么会有肉味在里面，还有那个 nutmeg、嗯。他说 ground ginger 可能想表达雪梨桶，嗯，可能跟那个每次说 ginger 我就想到麦卡伦，我们的麦卡伦的。好 ，taste apple and calvados fill the palate with waves of guava, acacia honey and sweet birch. The exceedingly long finish.Leaves, nutmeg, and roasted apple. 他刚刚的那个 palette 里面的 description 讲到了什么 Calvados. Calvados 是我刚查了一下，是法国的一种白兰地啊。哦、嗯。不知道这个是什么味道啊、嗯。然后呢 ，sweet birch， 那个 birch 是桦树，那桦树会什么味道？更不知道桦树是什么味道。对啊，他可能想说出就是表明一些它的 woodiness， 就是这些木味啊。嗯本身桶来自于木桶的这些味道啊，嗯哼，然后 leaves with nutmeg and roasted apple， 嗯，就是有一点点酸的了，是有一点点酸、嗯，然后到最后有一些干燥，有些 dry， 对，然后在口中的话，其实它的回味还是很长的，嗯，但有那么一点 dry， 嗯，好，那这瓶
Single Cask Barriac、嗯、23年哦、嗯、然后是有传奇色彩 Billy Walker 的桶和 Rachel Barry 的瓶，他卖多少钱呢？其实呢，买这一款也是因为澳洲某一个商家最近进了一次货哈， otherwise 的话这一款澳洲还没得，就是 没有什么太多的货。我买的时候是400，但是然后400，对 ，399， 对 ，Oh my god， 400，但是自从我们加了 Costco 会员，我发现 Costco 有卖同样的一款350，便宜，就50块了，对 ，OK OK，minimum 350到400，所以其实这一款确实是珍藏款。对，它传奇色彩在这个地方，因为它是25年 single cask， 然后又高酒精啊，不是1.7升，不是非常高的 cask strength， 但是也不是、嗯、you know less than 50嘛。对，我其实还以为这瓶酒可能100多块，但400，嗯，100块不是连 Macallan 都买不起 ，Macallan 40%真的400刀啊，好贵哦。OK， 那这瓶400刀的 single cask， 我在想，我花这么多时间标记它的年份桶等等等等，但是 single car 肯定是不便宜的，对，它单一木桶肯定是不会便宜的，嗯，但没想到这么贵啊！这瓶酒可以去跟之前，所以你一直在跟那个 family car 比啊，同样是400块，但我愿意可能花400块去买那一瓶。没有，其实我买这瓶的初衷是因为我想跟我们以前买的那个 Glendronach 比，对，其实我一直想试一下，因为那一。Glendronach 和 single cask， 你现在想买，你不花1000块都买不到，你知道吧，澳大利亚。但我感觉它可能更多这个钱是在它的 scarcity， 就是它的稀少，稀少，因为毕竟那个桶就那么多嘛。确实是。那你给打多少分呢？8.5。嗯，说一下理由。我打8.5呢，最后倾向于还是高分段呢，是因为还好它不是 Rachel Berry 封的那个。嗯。口感，要不然我可能一下给他打7分或者以下的分数，因为他 不便宜嘛。但因为但是他我这点帮我擦一下啊、但是他署名是署的 Rachel Barry， 所以我觉得装瓶当中可能还是会有一些 Rachel Barry 元素去调。哦，这可能是会让 Rachel Barry 的，不然他不会署名嘛。这个 branding 当然会，因为他是装瓶人嘛，没办法，因为 Billy Walker 已经不在了嘛。但是你追溯到历史的话呢，确实装瓶的那个年代，就是决定把这个原浆放到哪个木桶里面，装桶的那个年代是在 Billy 吧？是在 Billy Walker。对，这也是可能为什么我买它的原因吧，因为毕竟。对，传奇人物嘛，是的。然后多年以前我们喝过那个 Glendronach Single Cask， 那个就是我们当时喝过的，绝对是 one of the best。然后呢，近几年来再想买类似的款式，发觉要不然没得买，要不然就是什么800块以上一瓶，然后觉得，然后直到我看到 Barry 啊最近出了几瓶，当然有不同的 cask 啊，但是这一瓶算是比较。稍微低端款的吧，还是还能喝得起啊，然后就买来想说试一试可不可以。天哪。对啊。对对，因为我回去看了一下我当时买装那个 Glendronach， 大概是什么6-7年前，当时只卖什么300多块的。嗯。就那个 single cask。那现在的话第一买不到，买得到的都是800块以上的。然后想说 OK，那我现在 Glendronach 还能在400块以上买到，而且可能现在又贵了，因为这个Inflation logistics issues， 所以我估计又贵了。对对，然后想说 OK， 奔着同样的心理呢，就试一下呗，对吧？嗯，不经意的开了一瓶这么贵的酒。Life is full of surprises。确实，我给他打8分。嗯嗯，我觉得主要是我给8分的原因呢，第一，它是一瓶好酒。嗯。但是呢，替代它的也有很多。嗯。它可替代性很强，嗯，所以呢，我觉得如果400去买这瓶，还不如那个100多买那个 Element of Vila 的那瓶，我很喜欢喝的，就是我个人的那个，我个人的口味可能会偏向于，就是因为那瓶可能它的烟熏味比这瓶更强，雪莉味毕竟这瓶更浓，价格比这瓶更便宜，然后它也是 single cask。对吧 ？Element of Isla 也是，它是 blended， 哦，它是 blended， 它是 blended Isla， 对，但哇 ，surprisingly，blended Isla 可以做成那样，对，非常好，对，这瓶其实你基本上就是在付那个稀缺，嗯，哦，就是基本上在付这瓶酒很少啊，它出来的品次和这个数量
只有那么多，所以你这个钱基本上是花在这个上面，但可替代性很强。当然它也是正好是夹在两个 Barriard 这个酒庄的非常传奇的两代 Master Distiller 的中间，所以我觉得冲着这个名分还是可以去品尝一下，拿来作为珍藏真的是很不错的酒，但我们今天就不小心开了一瓶。我选的今天是我们在一开始在那边想，哎，今天应该开哪一瓶呢？我说，哎 ，Barry， 这瓶酒看起来不错，我想喝喝，然后拿过来一喝，哎，像100块的，然后随便喝喝。对，看起来好像很不起眼，但是一开哦，原来是这样子的情况。But anyway， 开就开了吧，所以就感觉呢，就是其实替代它的酒还是有不少的。然后呢，但是呢，觉得它也算是一个带有传奇色彩的一瓶酒，并不一定要多好喝，但是它有历史有故事，所以我们今天还是干货撒了一大堆，给大家说了一下。刚 Ken 在发表他的感想的时候，我有想到两个这瓶酒，我个人觉得非常可圈可点的地方。第一，其实它有烟熏味还是没烟熏味，你一直在说你喝到了烟熏味，但其实我没有尝到很明显的烟熏味，但是在你说的途中我隐隐约约的好像又有一点烟熏味。我并没有觉得喝的烟熏味很明显，但是它手中有点像烟熏火腿对，所以我觉得这个是那一种就像什么薛定谔的猫嘛，就是到底是有还是没有呢？到底是生还是死呢？同时存在，就是那一种，对，你不能直接comment 他，哦，我尝到了烟熏味，其实并没有，但是好像隐隐约约就那么一点感觉。然后第二，我觉得我会很推荐这一款给很 masculine 就是直男款的威士忌 drinker， 但同时喜欢雪莉的，因为它很 masculine， 但是它是雪莉，就不是很 feminine style 的雪莉。对，因为我觉得那个劲，它那个 strength 其实非常足。但我可能不会太推荐这款，因为太贵了。我觉得还蛮好喝的，也可能$400啊，这个不会是口粮酒，绝对不是 day to day 出，day to day 我们可能会有其他款，我可能会选一些相对便宜一些的，跟它味道相近的，因为它可替代性很高。我绝对尝过跟它一样味道的，然后呢，价格比它低很多的酒，确实是所以我会可能推荐一下那些吧。它主要就是一个少嘛，稀有。对，对。但我觉得就算少它稀有，但最起码它那个料是给足的，我还是觉得它那个劲儿非常足。可以理解，就是你一直喝一直喝，你会觉得哇，那个 strength keeps coming， 绝对是好酒。对，也绝对是货真价实的一个酒。这也是 Glenjohnock Barriard 然后 Billy Walker， 我还是比较倾向于 Billy Walker， 他所带出的品牌的一项的给消费者的感觉就是说绝对是货真价实的。他可能在亚洲也比较受欢迎，像 Glenlucky 你看多少人喜欢， 对吧？但味蕾比起来 Glenlucky 就是明显很 feminine， 我觉得甜味会到后面比较 overwhelm， 就可能刚入口觉得哇好爽啊这个雪莉，但越喝呀好甜啊，就是那个会那样子。但这一款会比较 masculine， 非常从始至终就是Consistent， 但同时也是比较中性味蕾的雪莉。是。好了，我讲完了。好，那喜欢我们这个频道的朋友们呢，请给我们点赞、订阅、按起小铃铛来支持我们的节目。另外也感谢大家支持我们。另外也希望大家继续支持啊！你看这么贵的酒，我们说开就开了啊。这个我们400刀是多少人民币来着？乘以五，乘以4.8，$400的话，将近2-3千吧，2500左右嘛，2500以上。现在国内的物价，你2000块，可能你就吃两个 dinner 就没了，是吗？差不多，对，2500-3000那也可以吃两个 dinner， 对不对？2500-3000，然后可能换成台币那就更多了。那这么贵的酒，我们也开了好多瓶了。最近 end of financial year 嘛，就是 reward everybody 好多品的。But anyway， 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啊，多赏点我们这个买酒钱呐 来支持我们这个节目和频道。然后当然，下面如果有希望我们去品尝的酒呢，也请在屏幕下方的留言栏当中告知啊。然后我其实会还是偏向于多给大家推荐一些我觉得跟好酒
非常类似的，我们大家可以比较亲民的、嗯、大家可以去花了钱去喝也不觉得心疼的那些好酒，然后我会可能多想给大家推荐一些、嗯、可能有些呢可能会想多喝一些这些啊比较 unique 啊比较不同的，对吧？这些好酒，我觉得看心情，看心情，看心情啊、嗯。反正好酒我们也开、嗯、啊，这个普通款我们给大家开啊。反正就是本身我们自己也要喝啊，就是这个来者不拒。没有比较也没有伤害嘛。是。好，那 Barriac Single Cask Number 738523年，好喝。请不要贪杯哦。Cheers. Cheers.